不一定，这不是都随机的吗？可是只有两张而已，每次都全体都能抽到。没有，我没有每次都抽到、欸，我跟路人打有时候抽不到。好，你先装啊。是啊，我问先绑。我问覆盖有错吗？啊，我覆盖没错啊。覆盖是。搞二手问覆盖。操你一开始就勇气魔法人。这魔法王还是可以干。银牙之狼啊！还好我绑你，那我就错了。这个好像比较难打，最后个好牌吧。破坏啊！你看那张牌，啊，不然嘞，你永远都加两百，太棒了！谁是这个？我想赢进来，不知道，我刚刚已经输一场。该不会用魔法卡？我是没有用很多魔法卡，因为限定卡没几张，手背摇矿。哦，是摇太好了。我觉得这边。刚刚是他优势，我全程录影，我绝对不会上传我输的那一场。打不出啊！我肯定是啊，是没办法打。我刚刚真的输了，因为我们牌组，牌组相像吗？对不对？你这是比较弱弱哎，而且我刚刚好有办法破坏你哦。好呀，我是你弄的，我老板让我送的，不是啊，那，好啦，哈哈哈，就是沦落跟我一样，等一直收费。他们先装就行了。
所以你这次没有黑魔导，还是你也有？电器小子，就是游戏的牌组哦。电脑公司，搞不起了。你讲的时候我已经点在回路去，然后看他们在拖，应该也没有办法摧毁怪兽了。